無上甚深救度法，百千萬劫難遭遇。我今見聞得受持，願解彌陀真實義。佛說阿彌陀經，如是我聞。一時，佛在舍衛國，祇樹給孤獨園，與大比丘僧1250人俱，皆是大阿羅漢。眾所知識，長老舍利弗、摩訶目犍連、摩訶迦葉、摩訶迦千兒、摩訶拘絺羅、離婆多、周利槃陀伽、難陀、阿難陀、羅睺羅、憍梵波提、賓頭盧頗羅墮、迦樓陀夷、摩訶劫賓羅、縛拘羅、阿耨留陀，如是等諸大弟子，並諸菩薩摩訶薩、文殊師利法王子、阿逸多菩薩、乾陀訶提菩薩、常精進菩薩，與如是等諸大菩薩及釋提桓因等無量諸天大眾俱。爾時，佛告長老舍利弗：從是西方過10萬億佛土，有世界名曰極樂，其土有佛，號阿彌陀，今現在說法。舍利弗，彼土何故名為極樂？其國眾生無有眾苦，但受諸樂，故名極樂。又舍利弗，極樂國土七重欄楯，七重羅網，七重行樹，皆是四寶，周匝圍繞，是故彼國名為極樂。又舍利弗，極樂國土有七寶池，八功德水充滿其中，池底純以金沙布地，四邊皆鍍金銀琉璃玻璃合成，上有樓閣，亦以金銀琉璃玻璃硨磲赤珠瑪瑙而嚴飾之。池中蓮花大如車輪，青色青光，黃色黃光，赤色赤光，白色白光，微妙香潔。舍利弗，極樂國土成就如是，功德莊嚴。又舍利弗，彼佛國土常作天樂，黃金為地，晝夜6時，雨天曼陀羅花。其土眾生常以清旦，各以衣戒，盛種妙花，供養他方10萬億佛。即以食時，還到本國，飯食經行。舍利弗，極樂國土成就如是，功德莊嚴。復次舍利弗，彼國常有種種奇妙雜色之鳥，白鶴、孔雀、鸚鵡、舍利、迦梨頻伽，共鳴之鳥。是諸眾鳥，晝夜6時出和雅音，其音演唱五根、五力、七菩提分、八聖道分，如是等法。其土眾生聞是音已，皆悉念佛、念法、念僧。舍利弗，汝勿為此鳥，實是罪報所生。所以者何？彼佛國土無三惡道。舍利弗，其佛國土尚無惡道之名，何況有實？是諸眾鳥，皆是阿彌陀佛欲令發音宣流，變化所作。舍利弗，彼佛國土微風吹動，諸寶行樹及寶羅網出微妙音，譬如百千種樂同時俱作。聞是音者，自然皆生念佛、念法、念僧之心。舍利弗，其佛國土成就如是，功德莊嚴。舍利弗，於汝意云何？彼佛何故號阿彌陀？
舍利弗，彼佛光明無量，照十方國，無所障礙，是故號為阿彌陀。又舍利弗，彼佛壽命及其人民，無量無邊阿僧祇劫，故名阿彌陀。舍利弗，阿彌陀佛成佛以來，於今十劫。又舍利弗，彼佛有無量無邊聲聞弟子，皆阿羅漢，非是算數，知所能知。諸菩薩眾亦復如是。舍利弗，彼佛國土成就如是，功德莊嚴。又舍利弗，極樂國土眾生生者，皆是阿鞞跋致，其中多有一生補處，其數甚多，非是算數，所能知之。但可以無量無邊阿僧祇說。舍利弗，眾生聞者，應當發願，願生彼國。所以者何？得與如是諸上善人俱會一處。舍利弗，不可以少善根福德因緣，得生彼國。舍利弗，若有善男子、善女人，聞說阿彌陀佛，執持名號，若一日，若二日，若三日，若四日，若五日，若六日，若七日，一心不亂，其人臨命終時，阿彌陀佛與諸聖眾現在其前，是人終時心不顛倒，即得往生阿彌陀佛極樂國土。舍利弗，我見是利，故說此言。若有眾生聞是說者，應當發願生彼國土。舍利弗，如我今者讚歎阿彌陀佛不可思議功德之利。東方亦有阿閦鞞佛、須彌相佛、大須彌佛、須彌光佛、妙音佛，如是等恒河沙數諸佛，各於其國出廣長舌相，遍覆3000大千世界，說誠實言。汝等眾生當信是稱讚不可思議功德，一切諸佛所護念經。舍利弗，南方世界有日月燈佛、明文光佛、大焰肩佛、須彌燈佛、無量精進佛，如是等恒河沙數諸佛，各於其國出廣長舌相，遍覆3000大千世界，說誠實言。汝等眾生當信是稱讚不可思議功德，一切諸佛所護念經。舍利弗，西方世界有無量壽佛、無量相佛、無量藏佛、大光佛、大明佛、寶相佛、淨光佛，如是等恒河沙數諸佛，各於其國出廣長舌相，遍覆3000大千世界，說誠實言。汝等眾生當信是稱讚不可思議功德，一切諸佛所護念經。舍利弗，北方世界有焰肩佛、最勝音佛、難咀佛、日生佛、網明佛，如是等恒河沙數諸佛，各於其國出廣長舌相，遍覆3000大千世界，說誠實言。汝等眾生當信是稱讚不可思議功德，一切諸佛所護念經。舍利弗，下方世界有獅子佛、明文佛、明光佛、達摩佛、法藏佛、持法佛，如是等恒河沙數諸佛，各於其國出廣長舌相，遍覆3000大千世界，說誠實言。汝等眾生當信是稱讚不可思議功德，一切諸佛所護念經。舍利弗，上方世界有梵音佛、壽王佛、香上佛、香光佛、大焰肩佛、雜色寶華嚴身佛、娑羅樹王佛、寶華德佛，見一切義佛，如須彌山佛，如是等恒河沙數諸佛，各於其國出廣長舌相，遍覆3000大千世界，說誠實言。汝等眾生當信是稱讚不可思議功德，一切諸佛所護念經。舍利弗，於汝意云何？何故名為一切諸佛所護念經？舍利弗，若有善男子、
是女人。聞是經受持者及聞諸佛名者，是諸善男子，是女人，皆為一切諸佛之所護念，皆得不退轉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。是故舍利弗，汝等皆當信受我語及諸佛所說。舍利弗，若有人已發願、今發願、當發願，欲生阿彌陀佛國者，是諸人等皆得不退轉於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。於彼國土，若已生，若今生，若當生。是故舍利弗，諸善男子、善女人，若有信者，應當發願生彼國土。舍利弗，如我今者稱讚諸佛不可思議功德，彼諸佛等亦稱讚我不可思議功德，而作是言：釋迦牟尼佛能為甚難稀有之事，能於娑婆國土、五濁惡世、劫濁、見濁、煩惱濁、眾生濁、命濁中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，為諸眾生說是一切世間難信之法。舍利弗，當知我於五濁惡世行此難事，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，為一切世間說此難信之法，是為甚難。佛說此經已，舍利弗及諸比丘，一切世間天人阿修羅等聞佛所說，歡喜信受，作禮而去。佛說阿彌陀經。